在日常生活中，咖啡作为一种广受欢迎的饮品，不仅因其独特的风味和提神醒脑的效果而受到人们的喜爱，还因其多样的饮用方式和储存方法而成为讨论的焦点。其中一个常见的问题是，咖啡是否可以放入冰箱过夜，第二天继续饮用？本文将从多个角度探讨这个问题，包括咖啡的化学性质、冷藏对其风味的影响、食品安全性，以及如何正确储存咖啡。一、咖啡的化学性质。咖啡是一种复杂的化学混合物，其中包含了多种有机化合物，如咖啡因、绿原酸、氨基酸、油脂、糖分等。这些化合物共同作用，形成了咖啡独特的风味和口感。然而，这些化合物在不同的温度和环境下，其稳定性和相互作用会发生变化。二、冷藏对咖啡风味的影响。将咖啡冷藏在冰箱中，会降低咖啡中化学反应的速率，从而减缓咖啡风味的退化。然而，这并不意味着冷藏就能完全保持咖啡的新鲜度。实际上，冷藏过程中，咖啡可能会吸收冰箱中的异味，影响其原有的风味。此外，咖啡在冷藏后重新加热，其风味也可能因为温度变化而发生改变。三、食品安全性。从食品安全的角度来看，冷藏咖啡并不会直接导致食品安全问题。然而，如果咖啡在冷藏过程中被污染，或者在重新加热时没有达到足够的温度，可能会增加食物中毒的风险。因此，确保咖啡在冷藏和加热过程中的卫生条件是非常重要的。四、正确储存咖啡的方法。为了保持咖啡的最佳风味和食品安全，以下是一些推荐的储存方法，避免长时间冷藏。如果需要冷藏咖啡，应尽量在24小时内饮用完毕。密封保存，使用密封容器或专用的咖啡储存罐，以减少异味的侵入。适当加热，在饮用冷藏咖啡前，确保其加热至适宜的温度，以恢复风味并杀死可能存在的细菌。避免反复冷藏和加热，反复的冷藏和加热可能会破坏咖啡的结构，影响其风味。五、咖啡的其他储存方式。除了冷藏，还有其他一些储存咖啡的方法，可以帮助保持其风味和新鲜度。室温储存，将咖啡存放在室温下，避免阳光直射和高温。使用真空密封，真空密封可以减少氧气接触，延长咖啡的保质期。单次研磨，现磨咖啡通常比预磨咖啡更新鲜，因此尽量在饮用前才研磨咖啡豆。六、咖啡的保质期。咖啡的保质期受多种因素影响，包括咖啡豆的种类、烘焙程度、研磨方式以及储存条件。一般来说，未开封的咖啡豆可以在室温下保存数月，而磨好的咖啡粉或已冲泡的咖啡则应在几天内饮用完毕。七、结论。综上所述，咖啡是可以放入冰箱过夜的，但为了保持最佳的风味和食品安全，建议在24小时内饮用完毕，并采取适当的储存和加热措施。同时，了解咖啡的化学性质和正确的储存方法，可以帮助我们更好地享受咖啡带来的美好体验。想了解更多精彩内容，快来关注大白健康说。